北冥有声，欢迎收听由阅文听书出品，北冥有声录制的《我有一座恐怖屋》。第208集，田城病院的负责人深感陈哥此人不简单，他的鬼屋说不准还有点名堂。为此，他通过贺山得知了陈哥的手机号，希望陈哥不要太过于刁难自己，选择了一个难度适中的恐怖场景就好了。对方有这个要求，陈哥自然也不会拒绝，毕竟他也不是什么心胸狭窄之辈，何况双方之间并没有什么太大的过节。挂断电话，田藤病院负责人心里还念着陈哥的好，觉得这人真不错，很够朋友。田藤病院的工作人员要来参观，陈哥其实也挺开心的。第三病栋搭建完成后，至今没有游客能进去，这让陈哥有种好东西无法向别人分享的憋屈感觉。现在好了，田藤病院的人要来，他们常年待在鬼屋里扮鬼，胆子肯定比一般游客大，说不定真能通关牧羊中学进入第三冰洞。人偶填充物现在应该已经凝固，晚上我去把他们带回来布置在第三冰洞里，顺便再多设计几个惊吓点。陈哥决定把自己从田藤病院里学到的东西用在第三病洞上，然后再让田藤病院的工作人员进去试试效果。午餐时间，陈哥拿着自己的设计方案来到办公楼。罗董事，我有一个方案想让您看看。办公室里，罗董事正对着笔记本电脑愁眉不展，他看到陈哥进来，脸上的表情才缓和了一点。有需要就找老徐，我已经让他全力配合你了。这件事他拿不定主意。陈哥把自己连夜写的文件放在罗董事桌上。我想在鬼屋旁边修建一个多功能休息厅，从长远考虑的话，这个休息厅占地面积会很大。罗董翻看陈哥写的方案，他认真看了两遍后将那几张纸放下。乐园现在资金紧张，维持所有设备正常运转已经有些勉强，再投入的话恐怕资金链会出问题。罗董，这座多功能建筑以后绝对能为我们带来很大的利益，这一点我有信心。餐饮能为游客提供更好的休息环境，限定的特制鬼屋纪念品则算是他们征服鬼屋各个场景的一种见证，可以更加激励他们攻略新场景的欲望。我知道你有信心能做好，我也相信你的能力，但是有些事情需要从大的环境来考虑。罗董事将笔记本电脑屏幕对准陈哥。这是东郊虚拟未来乐园的内部视频，你看完以后再发表意见。随着这罗董点击鼠标，屏幕上一条巨鲸跃出水面，水花四溅，之后巨鲸下潜，开始进入了一个光怪陆离的海底世界，四周不断出现各种各样的鱼类和水怪，甚至还有一艘幽灵船在海底前行。视频转化为第一视角，拍摄者好像站在幽灵船上，位于深海当中，临近这万丈海沟，从爆发的海底火山之间穿过，尽情欣赏着一切。这是虚拟未来乐园当中的一个娱乐项目，叫做海底两万里。你所看到的是他们即将曝光的宣传片，说说你的看法吧。陈哥现在终于理解罗董之前为何愁眉苦脸了，他仅仅是观看视频就觉得很震撼，
更不要说站在拍摄者的角度去体验了。竞争对手很强，但我们也不是没有机会。你继续往下看。视频后半段是一座极具未来感的城市，高楼林立，飞车穿越，各种各样的机器人维持着整座城市的运行。游客坐在一个类似胶囊的体验车厢当中，从城市中横穿而过。这是虚拟乐园的另一个主打项目，虚拟城市。游客全程佩戴 3D 眼镜，在完全虚拟的城市里体验各种项目，是不是很惊艳？其实几年前我就想到会有这么一天，以各种现实娱乐器材为核心的第三代乐园，终有一天会被更加庞大、充满未来感的第四代乐园取代。罗总，我们看到的只是宣传片，以现在的科技手段，应该还不足以还原视频里的那些场景。许多游戏在上线的时候，也会用很多炫酷的宣传片，实际玩后才发现，游戏内容和广告差距很大。不需要100%还原，只要他们能做到30%，就会有无数人前去体验。新世界乐园修建在世纪之初，距离现在已经过去了十几年，它曾经辉煌过，不过现在也该到落寞的时候了。估计从下个星期开始，整个九江乃至省内到处都能看到虚拟未来乐园的广告，那时我们的处境会变得更加艰难。罗董，距离东郊那座乐园开业还有多久？不到2个月，准确的说应该是7个星期。时间有点紧，不过我们还有机会撑到最后，说不定会有意想不到的结果。陈哥站起身准备离开。未来虚拟乐园即将开始宣传造势，这让他感觉到了很大的压力。哎，别急着离开，我正好有件事要通知你，希望你能提前有个心理准备。什么事？我让老徐做了一份分析，最近一周进入乐园参观的游客有35%都是冲着你的鬼屋去的，这个数字还在不断增大。现在你的鬼屋已经成了乐园的招牌，这让我想到了你父母刚来新世界乐园的时候。主要还是大家照顾我。你不用谦虚，这是你的能力。你的鬼屋现在是乐园吸引游客的关键，很多人购买乐园门票其实只是为了参观你的鬼屋。我相信想要来你鬼屋参观的游客还有很多，但是260元的乐园票价却会阻止他们的冲动，毕竟他们只是来玩鬼屋的，对其他娱乐设施不感兴趣。陈哥安静地听着，他意识到罗董可能会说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我们和虚拟未来乐园相比毫无竞争力，只能靠降低票价来吸引人。原本我们计划2个月后再实习，但考虑到你的鬼屋现在的情况，决定提前开始。乐园票价降低，相对应的你的鬼屋票价就可以调高，具体票价如何变动还在商议中，今天只是提前给你打个招呼。从罗董办公室出来，陈哥匆匆吃了顿午饭，就开始下午的营业，一直到晚上6点半，新世界乐园里其他娱乐设施全都停止运营，唯有鬼屋门口还很热闹。许多游客坐在休息厅里交流，其中参观过牧羊中学的少数几人成了大多游客追问的对象，他们都很好奇二星恐怖场景里有什么，但是自己又不敢进去。
那些体验过牧羊中学里的游客出来的时候脸色苍白，一头冷汗，模样很是狼狈。偏偏他们还都不愿意承认是自己太怂，于是那几个人心照不宣，不断夸大牧羊中学的恐怖，弄得其他游客更加的好奇。讨论了半天，其中还有几个游客相互加了微信，建了名为攻略组的群聊，他们在认真分析每一块校牌的位置，做好记录，看起来非常的专业。停止营业后，陈哥也发现了游客自发聚在一起讨论的事情，他其实很开心的，更希望他们能早点找齐16个校牌，毕竟第三病栋已经空闲太久了。